真正的历史那是不能给你看的。公元前27年，东平王刘禹向汉成帝提出了一个要求，希望朝廷把诸子百家的著作和太史公的史记赏赐给他，他带回家去慢慢看。这书到底给还是不给呢？汉成帝就找来了大将军王凤商量商量。王凤说，诸子百家的学说有很多那是和朝廷唱反调的，史记中更是记载了不少战国权谋，还有本朝开国密室不光彩的事儿，这些东西绝对不能让诸侯王知道，所以这书啊是万万不能给呀。汉成帝就接受了王凤的建议，就对刘禹说朝廷以前推荐的五经那是圣人写的，那里边啊就记载了天下所有的事儿，你也别看什么诸子百家和史记了，你回去好好看看朝廷推荐的书，这就可以了。拒绝让别人看史书，这背后啊隐藏的是从秦汉到明清帝王的统治之术，他们家夺取天下用的往往是不光彩的手段，所以真实的历史那是不能让你知道的。他们想让你知道的无非是我们皇帝出生那天就天生异象，我们皇帝是得民心者得天下，这种虚构的历史，所以老百姓的日常认知往往就是谎言的产物，与真相格格不入。